装配到位后，检查主副轴转动灵活。3. 装波叉变速鼓 ，C 波叉字面朝磁钢转子方向 ，L 波叉字面朝离合器方向 ，R 波叉字面朝磁钢转子方向，装入主副轴相应位置。调整主副轴传动齿轮和波叉，直到波叉装配到变速鼓卡槽，并啮合，装波叉轴销 A 销和 B 销。装配到位后，转动主副轴检查转动是否灵活。4. 装回油管，装回油管。5. 装右曲轴箱体，装定位销，合箱面打密封胶，装右曲轴箱体。6. 紧固合箱螺栓，装合箱螺栓。紧固合箱螺栓，紧固扭矩为8至12牛米。7. 装活塞、活塞销、挡圈组合，装油环，装刮片环。装2环，装1环，活塞环1环、2环开口180度，箭头标识朝排气门方向，装活塞，装活塞销，装活塞挡圈组合。8. 装气缸体，装定位销，左右箱体结合面打胶，装缸体指垫，活塞环1环开口拨到排气门方向，2环开口拨到进气门方向。专用工装和气缸体组合，加适量润滑油后装气缸体。9. 装气缸头、配气门锁夹。装挡油罩，大圆为进气门，小圆为排气门，气门占油，分别装入排气门孔和进气门孔。装气门弹簧，弹簧有标识面朝上。压装气门锁夹，装火花塞，紧固火花塞，装气门垫片，装气门挺柱。注意，气门垫片和挺柱有间隙配合，拆卸和装配需保证相同位置。装高温传感器，带牙紧固。紧固扭矩为10至15牛米。装定位销，装气缸垫，装气缸头。